个教授做渔船问渔民，你懂不懂诗啊？渔民说不懂，那你就没有了一半的生命。教授又问渔民，你懂不懂音乐啊？渔民说不懂，那你又没有了一半的生命。渔民问教授，你会不会游泳啊？教授说我不会，那你整个生命都没了。教授就掉水里了。